哎哎，嗯，伯父伯母，哎、你你怎么还在这儿呢？你你看这衣服，雨水都湿透了。我想见丽丽，见什么丽丽啊？见什么丽丽？丽丽病了，躺在床上，知道吗？快回吧啊！赶快回去换身衣服，别冻病了啊！行了，行了吧你？快回吧，快回吧啊！ 你怎么了？没事你。你没事吧？ 我去给你拿点药。别走，丽丽，你别走，丽丽，你别,走我求你了你别走，我求你了，丽丽，我不是丽丽。丽丽，你别走，我真的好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丽丽。 你别走，学姐你好。 我是金融幺零二班的赖正一，昨晚写论文熬夜了，我先睡一会儿。学姐，你好了叫醒我。学姐，你不是想看云海吗？马上就要到山顶了。 学姐，谢谢你来帮我，乐梦有你，我很安心。 丽丽，丽丽，你傻乎乎坐在这儿干什么呢？啊，来，吃点水果。 你是不是又想那臭小子呢？我跟你说，我一想起他，我这心里就恨呢，你知道吗？我昨天我跟你爸出去买菜，我看见他就坐坐坐坐在那儿。你说昨天下那么大雨，怎么不淋死他？我他昨天淋了一晚上雨啊！啊？你你说这才几天呢？啊？你心就软了？ 你怎么这么没出息啊你！听妈的话啊，来吃点啊。吃完了睡一觉，听见没？啊，听话，吃吧。